你想象一下啊，如果你手边恰好有一个纸袋，然后你又恰好把你的 GoPro 放到了那个纸袋里，完了之后你恰好忘记了这件事情，之后呢你又恰好把这个纸袋当成了丢垃圾的纸袋，最后你恰好把这个纸袋给扔掉了，那么新月姐一结婚了，你气得吃胖了几斤啊？哎，同志们好，哦不对，基佬们好，这里是 Knife。今天呢，我要去白嫖一个刚刚落成还没有正式开放的水上世界，提前感受夏日的美好。欢迎来到澳门。不是，我是说是过了那边才是澳门，好吧？这边是珠海啊，是这边吧？应该是吧。如果是一定要说有什么伤心的遗憾的事情，就是阿晴她证没下来，来不了啊，对吧？那，哎，太让人伤心了。到了呀，幸好隐晦啊，就这里。一定要说有什么伤心的遗憾的事情，就是阿晴她证没下来，来不了啊，对吧？那，哎，太让人伤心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说好了水上乐园呢？他能下去之后告诉我恐不恐怖吗？恐怖个毛啊！你不讲话了？拍到你了没有？嗯。我深深的冷漠脸，我。而且我这儿更可怕。我还好，而且来了。来了。
真的啊，这么难用？怎么样？一下就过去了，是吧？我都哭了，你说呢？还是你在下面？这个应该不恐怖吧？我开始困了。嗯，啊，来了，还好，不要来一下，来了，怎么又黑了？别在黑的时候下降，还好。这个 OK 了。